民主党宣布他们在众议院的胜利标志着美国的新一天，但这是否意味着美国外交政策也迎来了新曙光呢？分析师彼得·特鲁伯维茨说，事实并非如此。特朗普现在主要优势是在外交政策上，他在这方面拥有比国内议题多得多的自由裁量权和回旋余地，因此我希望看到特朗普在对华贸易、伊朗和美墨边境的问题上加倍努力。特鲁伯维茨说，民主党人可能会支持特朗普对中国的立场，华盛顿指责北京不公平的贸易行为，并已对2500亿美元的中国进口商品征收关税。中国官员拒绝对选举结果发表评论，欧洲还担心美国对汽车等主要出口产品征收关税。德国外长周三说，选举结果不太能缓解紧张局势。在大西洋的这一边，我们必须找到对美国优先座右铭的回答。在我看来，这只能是团结的欧洲。在莫斯科，俄罗斯总统普京的一位发言人说，俄罗斯与美国的关系不会改变，因为很难让两国关系变得更糟。与此同时，分析人士说，美国在中东的政策不太可能发生根本变化。当涉及向沙特阿拉伯和中东出售武器时，我们可能会听到一些声音，可能会有人呼吁结束也门战争。以色列敦促特朗普推进他的和平计划。此前，美国将驻以色列大使馆从特拉维夫迁到了耶路撒冷。巴勒斯坦官员敦促美国改变政策方向。美国民主党人正在接近一个可能最终促成和平进程的立场。国际社会对美国创纪录多的女性当选议员表示赞赏，这包括巴勒斯坦裔民主党人拉希达·特莱布。特莱布的叔叔在约旦河西岸的家中发表了讲话。整个地区都为拉希达的胜利感到骄傲，他是第一位到达这个位置的阿拉伯巴勒斯坦裔美国穆斯林。特鲁伯威茨说，世界各国领导人现在都在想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，是否需要等到特朗普下台，换句话说，是否要在未来两年拖延时间，这将是德黑兰、北京乃至一些欧洲国家正在进行的考量。这种考量似乎难以解决，因为美国政治被视为越来越不稳定。美国之音记者李奇维尔伦敦报道。